锣鼓声，道气十足，悠人神鼓为玉佛大典揭开序幕。 齐声唱诵《炉香赞》，净慈金色法师缓步走出步伐，整齐划一。5月9号是母亲节，佛诞节也是全球慈济日。我们在花莲净思堂与台北灵济护国禅寺、台北龙山寺共同举办玉佛大典。 三地连线，超过1000人云端相会，并透过玉佛仪式洗净心中尘埃。礼佛祖，我们佛教四众弟子同心共振，表达对佛的大礼敬与孝学。2000多年前的释迦牟尼佛出生。 也感恩呢，我们这母亲节更要感恩，人人呐，天下众生恩，和和互协，让天下平安。同心共念，祈求灾难消灭，诸神长老法师声声呼唤，示明人心早日转迷为悟。人类的饮食不当，每天要几百亿的畜生被杀。 他们死得很不甘愿，所以就变成一个我们世界的灾难。杀业这种嗔恨心太重，以致造成我们的共业，我们要承受这种病况。希望大家以佛法来慈悲心对众生。我的心祈福、大忏悔、三界合一这天，共聚善念，祈愿天下无灾无难。台新闻综合报道。